Hello，大家，今天喝个美式好了哦，因为我家里没有牛奶。对，我觉得夏天哦，就是我自己其实并不会那么喜欢喝冰拿铁哦。我如果有做拿铁，通常都是拿来练习拉花，所以冰拿铁我基本上不太会喝啦。那夏天我就想说，其实最近这几天都蛮热的，就是不会想要让人家动那个喝热咖啡的念头，所以我这阵子都没有买牛奶回家。对，那我们今天其实也是，虽然说太阳不大啦，可是我觉得闷闷的，就是要下雨的那种感觉，所以蛮不舒服的。喝个冰的美式就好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用这个 EasyPresso 新的这个磨豆机 K Pro 来磨。那豆子一样哦，豆子我们一样用我自己的那个坚果巧克力，先用自己熟悉的豆子把它调整一下，那之后再来看要不要用别的。18.7，哦，刚刚跑到19了，我觉得太多了，又把它降，拿2颗豆子起来。EasyPresso 之前官方给我的一个刻度建议表，它是写说是大概是4号。那如果说你有买的话，应该是它会给你一个 QR 码，那你可以用手机扫描 QR 码连到他们的网站去，应该就会有一个数位版的研磨建议跟说明书了。好，那我今天就直接用四，它建议在四，我就用四。我之前刚拿到 K Plus 的时候，那时候他们给的建议的，好像是三还是多少？3到4吧，还是3到4.5？对，那个时候我用三其实有点太细，可是我后来发现一件事，就是我那个时候拿去用的咖啡机是53口径的，53口径它的粉饼会稍微厚一点，所以在研磨上可能就是稍微要粗一点，那今天我们用了标准的161的冲煮头嘛，标准的58口径的，我们就直接照它的建议来做就好。意式磨起来其实算很轻松啊，我觉得。那一方面我的豆子也是比较烘的比较深一点点哦，这个是终身烘焙，大概在二爆刚开始的时候，所以豆子会比较软一点。那另一方面呢，就是可能我前几天还有把那个 J-Max 拿出来用哦，所以这次相对的就觉得这个磨起来比较轻松。我个人是觉得这个研磨要施力的力道大概是介于 J-Max 跟 K Plus 中间，就是没有比 K 还要省力，但是比 J-Max 省力蛮多的。那如果说你觉得这样磨起来比较滑哦，这边它还是有附一个原厂的那个防滑垫吧，防滑圈给你。对，我没有拿回来，放在工作室。那这一次的这支X Pro 它好像就没有附那个包包了，它就是来就一个盒子没有那种外出携带的包包了。可能是因为售价比较低吧，成本考量。好。它研磨的效率有稍微比 J-Max 稍微低一点哦，就是你要磨比较久啊。但是因为这是意式粉嘛，本来就是需要磨比较久哦。很多人没有办法理解为什么意式粉要磨比较久哦。你自己想象一下，有一个这样的颗粒哦，那意式粉是这样这么小哦。那你要把这个，你假设一次的切割，它是切成一半。哦，你要磨得越小，它就要经过越多次的切割，所以等于说，你一颗豆子啊，它从原本的豆子磨到意式粉，然后经过这个刀盘很多次的切割，然后切到比较细的时候，它才能够从间距掉下来，所以它在刀盘这边停留的时间会比较长，那你要磨比较多次，简单来讲是这样啦，
磨出来的粉不太会结块哦。哎，我的蟹粉环，擦一下。就是当然那种容器里的硬块还是会出现啦，可是没有那种小颗小颗的结块，倒的也还蛮干脆的，当然里面会有一些细粉，但是不会说卡在里面。好，然后这个这上面的一些块状，就是我们之前跟大家讲的，就是你如果用这种接完粉再倒下来的容器，它底部会可能因为它磨的时候一直往下压，然后它底部稍微会变一大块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把它打开，就是用例如布粉针啊，或者是其他的东西，不然我们今天来用我的布粉蒸器好了，好不好？牙线棒，前几天拿出来跟大家介绍。那布粉的时候啊，其实我自己的习惯，我自己的习惯是我速度会比较快，因为如果你慢慢这样拌的话，其实有一些结块它是没有办法打开的，然后很多人会说可能会有通道效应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我解决的办法就是你布完粉之后把它弄蓬松了，然后把它弄均匀了之后，来再敲一下，再敲一下，把你刚刚可能不小心弄出来的一些通道，可能会出现通道的地方敲掉，把旁边的粉敲进去，然后就可以填压了。那今天顺便来帮大家测试一下，用普通的58的填压器会不会容易造成边穿。上一次的影片有人在问，就是边缘穿孔。来，其实我个人觉得是没有那么严重啊，真的。然后把手边缘啊，如果这个边缘有粉哦，尽量在冲煮之前把它去掉，不然你会整个卡在那个冲煮头边边的那个沟上面。那我自己个人是觉得哦，58的填压器它不太会因为就是填压器本身造成穿孔哦，这个是比较不用担心的，因为像一般来说，其实它。来，我把拇指这边固定住，你们看左边这边，其实它差异很小啦，这边的差异很小，所以不太可能因为这样造成穿孔啊。穿孔可能是什么原因？就是你装完粉之后有去敲击到边缘，我们说的是边缘穿孔，你可能有去敲到，所以是整个粉饼移位了，边缘有一些通道，就是它可能有一些间隙。那这样子它就会比较容易穿孔。我记得以前啊，我们在学咖啡的时候有讲到一件事，就是说有一些人填压之后，会再稍微轻敲一下，让边缘有一个均匀的开孔。然后他们的想法是说，这样子水就可以均匀的从边缘渗下去。那渗下去之后，它会往中间回来渗透回来。对，我个人是觉得比较不可能，一定会渗透回来。可是当你边缘的通道一旦打开了，其实水就大量从那边流过去了，所以我个人是不建议这种做法，就是你填压完就不要再去让它产生边缘的间隙了。好，那我去拿冰杯，先冰块放多一点哦。哦，差点把杯子敲破。好，其实流速还是很不错的啊，就是比较慢了点，我这次流速稍微慢了一点，哇，调进就看不到了，调进那个光圈就缩起来了，所以可能这一支的话，如果下一次要做修正，一样的研磨度，如果要修正的话，第一个你可以去调整粉量稍微降低哦。那第二个就是，我个人是觉得填压的力道影响不会像粉量那么大。那另外一个调整法就是，当你的粉量没有要变的时候，你就去调整你的那个研磨度，稍微出一格哦。那这一支其实
我觉得它的研磨度的调整蛮不错的，我个人很喜欢啦，就是你可以调一格一格这样慢慢调。那之前那个我觉得比较不好抓的一个型号是 JMAX， 因为它一格真的太小了，所以就如果说你要调一格，我个人会觉得好像没有调一样。对，然后这杯萃取大概是50秒，等一下我觉得水，我要去加个水。好，今天喝大杯一点哦，我水加的比较多，因为我们刚刚咖啡其实萃取的状况都还不错。其实有时候我会建议大家哦，就是你不要去一直去记着这个什么30秒、35秒，然后要留多少的这个准则啊？因为现在很多人其实都有买无底把手嘛。那你在看无底把手的时候，你从它底下看看它流出来的液体，它如果流出来的速度都是稳定的，然后流出来的液体还没有到那种很浅的那种半透明的状况，其实我个人觉得它都还是在有效的萃取，只是这个有效的萃取到底是你的豆子它到底是算过度萃取了，还是算合理的萃取之内，这个就要看大家自己选用的豆子。有一些比较浅的豆子，我个人是有一些经验啊，就是在有一些店家可能刚开始在学习烘豆子嘛，或者刚开始经验不太够的时候，他在烘浅烘焙的时候，有时候其实前几年有一些我觉得算是歪风啦，就是大家会盲目的去追求浅烘焙，那最近有好一点点，我觉得有时候在烘浅烘焙的时候，那我觉得有一些可能是烘豆机太大台，然后是半热风的机器嘛，很大一台，可能4公斤等级，可是它的烘焙量可能就是只有300克、600克，或1公斤，1公斤我觉得还好，或者是说，1公斤的机器用300克的豆子去烘，但是你的烘焙的曲线没有调整得很好，所以它跑得很快，导致你外面可能达到你想要的那个表现的那个成色了，可是你可能中间还有一些没有熟的地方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用这种豆子去做细研磨，如果你今天又是比较喜欢用细研磨去做萃取的话，然后萃取到比较后段就会有那种咬舌头的味道，就是中间豆心比较没有熟的地方。对，那我自己会比较安心让这个豆子萃取比较久，第一个是因为这是我自己烘的豆子嘛，我知道我烘焙的曲线是怎样，不是说我烘的豆子特别好，就是我可以保证它是有整个熟透的。那第二个就是其实一般来说烘到二爆 touch 二爆，这个是我们自己的一个惯用的称呼， touch 二爆这个程度，你只要不是想烘超级快的，理论上不太容易豆心不熟啦，不太容易啦。那今天的影片就这样跟大家随便讲了一大堆有的没的，然后测试了一下 EasyPresso 的一个研磨，那整个口感呢，我个人还是觉得就是对比起我最近使用的一些器材，这一台 Eureka Oro Single Dose， 还有我前一阵子使用的 EasyPresso JMAX， 还有 KMAX， 还有这一支，我个人觉得这所有的磨豆机里面，我自己的认为这支 X-Pro 它的研磨起来的口感是最偏向干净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啦，就是可能刀盘是新的，或者是说他们有特别去设计。对，那这个因为我也不是研发这个人，所以我就直接把我的体验告诉大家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